大家早上好，今天是我们在重庆的第2天，我是 Grace Wang， 我是阿妹。现在我们来吃早餐啦，去看有什么好吃的。早安，早安。开箱 Hotel 早餐有什么好吃的？诶，竟然有粿条。热豆浆啊！对，热豆浆。点心嘛，包仔嗰啲啊。这个是粥。那个蛋糕好像以前那种古早味蛋糕。水煮蛋炒饭。炒粿条，什么？那说餐什么包仔，要免皮咩？这是我的，那书很好吃哦，他们的炒河粉呢，是应该是叫炒板条，很大条的，跟我们的差不多，这不知道什么来的。这是我没有吃过的东西，番薯蛋呢？这番薯蛋也是好吃，它的是黄色的，粿条，马来西亚比较好吃。食早餐的人，我哋杯麥雞撩也好。OK 啊 ，OK 啊。我们的导游带了马来西亚的吃鸡蛋要用的东西来，很好笑啊！私人的，你是该村啊？今天我们换另外一架比较舒服的车。我们现在这一辆车呢是全程跟着我们。所以说大家的这个随身物品，如果说没有金条的呢，都可以放在车上，OK 的啊。这是我们旅行社免费为大家准备的一份见面礼谢谢，掌声尖叫。拿粉红色啦，比较美。2个啊，来，拼拼的。大家很好奇，这车很小。我们突然间发现这里有葡萄。龙门号啊！我在重庆很想你，还没空想你啦。厕所在这里。我该手心啊，长江索道，这里有台湾香河。
冇錯啊？佢要啊？要窮冇啊？你怕不怕？唔窮啊？係，出嚟坐仲價雞嚟啊！係啊，10歲嘿，要唔有唔啲嘿？炒咗咩湯就溫咗，炒水只不過。87歲人嘅。係坐過嚟啊嘛。哦。出嚟啲仲價雞都坐得掉，坐冧㗎。1、2、3。1、2、3。一斤多少錢啊24塊啊！哈24塊錢幾個粒啊？哎呀，这个例15塊？哎，对，哦， 8个脸，总有点那个变8个脸。哇，15塊啊？这个3指多少钱一个38块钱。 8塊，買了10條錢，耶！啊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忙忙忙啊，錄 YouTube 來錄 ，Hello 啊，no 啊，可以了，可以。做面試邊藝收聽是100。我係印度啊！羊肉，我椰子好吃，很好吃。他買的，謝謝請客，好吃。人民大禮堂打卡。猜猜我最拿手的是什么？没错，就是现做冰淇淋。要不要来一份？请记住招聘上的订单号。幾多錢一杯啊？昂貴呀！冰激凌已经老师好，要的，我给您白咖礼堂的老龙门阵。记得哇，拿小勺。草莓牛奶冰淇淋这里买的，12塊8，好吃，很香浓，可以。龟苓膏啊？很解暑，哦，多少錢啊6塊錢滿滿的？6塊錢。 ，6塊錢的。啊，不会讲很甜，没有什么甜味，还不错。非常解暑，嗯也很滑。还有什么好吃的？让我们去找。这个广场是很大，然后旁边有一些卖小吃的，我们觉得还可以啦，来这里逛逛吧。游客嘛，哈，做游客。我们好吃再买。好吃，那个尝什么？真好吃。3塊。先来试试这个红糖小吃吧。可以加一点点花生粉吗？哈，试了，加一点点花生粉。做花生粉比较香。要什么呢？3元10个多少啊，20元。要1粒罢了啦，10塊啦，可以嗎？給你10塊啦，要1粒罷了。谢李贵啊，你给我小的啊。哎呀，我先問啦。
大大粒的那种。吃下啊，很像过年的感，但是它很甜，10块人民币哦。这个3只人民币8块，马币5块多吧，不会贵吧？很多人是卖10块人民币，然后我们就有一个他卖8块，就买了。小天鹅，有到头哦，谢谢你。哦，这个美味啊，重庆小面，正宗重庆小面，来来来。哦，反正现在的面呢，啊，哦，红薯，红薯。酸炸虾面、担担面、酸辣粉儿，吃饭吃面的有哦，成都的水果饼粉儿，看吃了吗，姐姐？来往里面坐嘛，吃饭吃面的有哦。这边又不是讲很多人啊。现在在这里吃火锅，重庆火锅，我们来了。这个是米粉，这个是银耳汤，哦，这个是胡豆，哦，胡豆啊，然后这里头调料区自己喜欢什么样的口味自己打就 OK 了啊。哦 ，OK。这边也是很多东西吃，怪味胡豆，有冇食辣咧就？一條都唔夠啊！冇米辣啊嘛，可能馮姐姐見後啊。喵喵喵！抹茶雪糕啊！是椰子，对对，要的，对开的。它开到这样美，多少钱啊25。25。对，麻花再可以看麻火锅底料9块9，哦还是都9块9一袋的。不踩雷100%。我嘅師傅打機，藝其實出嚟肯錄影，哈哈哈哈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Grace Fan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现在我们来到这个叫做磁器口古镇，我就发现很多浏览车，然后怎么没有人接我们的？那些人去了哪里嘞？等等。做新闻记者的哈。YouTuber。这什么来着？YouTuber 啊？你要上电视吗？你叫什么名字？哦，我姓阿福了。阿福，阿福泰国，我是 YouTuber 来的，下次你会在电视那边看到我的。哦。啊。怪不得你讲话这样流利。我在重庆，我在沙池港啊。车这样多，我们还没有看到人呢，这是去了哪里？对，疫情的时候，所有的商店全部关了，不景气了。哦，我们已经走了大概10多分钟吧，
结果还没到，还没有到，还没有。继续走。这次真的是很搞笑，我说了3次，我们已经到了，结果是还没到。我们要到了吗？导游，我们要到了。还有10米。还没到。刚刚我们说人都在哪里？大家好，我是 Grace Fan， 我们现在终于来到了磁器口老街的路口。不是，这样子下，可以这样子的下啊，我们在里面。你吃？它的肠很硬。老腊肉就是俺们的意思啊。坚果很好吃。这个稍微会甜一点点，这还好。这个就是狗屎糖，糖面，千万不要之后买了狗屎糖吃了走狗屎运。有百香果啊，酸梅。百香果，百香果有冰的，15元。好吃啊！很多帅哥。找美食，做游客。白米小油开始吃，鲜椒土豆片。这个我吃了。係啊，我今天免費吃就飽了咯。你好，免费茶，免费坐车来，来找一下有珍珠上面的保利处理好，来免费吃茶，免费坐车。10.89，它已经冷掉了啦。
好吃哈。我覺得 OK 喎，好吃啊，好吃啊，OK 啊，慢慢睇你啊。這叫子母生煎包，螺螄粉啊，喺試嘛？嚇？我查你先。幾多錢一碗啊218。90啦，好吃特別加冰，芝士牛肉麵。唔錯啊！唔錯啊，好食啊！麥克風來。麥克風係唔錯。推薦nào啊？推薦呀。啊。好食啊！nhiều nhiều hơn lẻ máu ấy. Lẻ máu. 你嘛？毛牙可以食啊？哦 ，OK。好食冇啊？睇過。18個後先。啊！要求嗌你會要留嘅唔同嘅啫嘛。牛小面。陳明老師一間好見又好食哦，很好吃哦。我們剛剛在裡面吃了出來，感覺還沒有到很好吃的樣子，有點貴啊。81好吃啫，真的是很貴價。的洪崖洞观景。喜欢拍照的小姐姐，我在录影，全程记录。买了。原来重庆的锅贴是这样的，好笑哦，喝还是马来西亚的比较好吃。又是这个，想要叫个炒面，结果叫出来还是这样的，又不会叫。哎呀，失败咗。来，不错，这样。不错啊。全部差不多一样的哦，那个。我们已经叫少辣都这样多油啊，麻辣。重庆人就是每天吃面都是要辣的，是吧？唉，今天陳陽看韓國靚，相當靚。